这里是海洋竞速文明，比赛开始了。可开局的我速度也太慢了吧，连旁边赛道的一只海怪都赢不了，甚至连这只奇形怪状的水母都比不过。不过至少我拿到了9块钱。系统友好提示：想跑赢水母至少需要30点速度。但你们也看到了，我现在只有1点，而且越往后怪物越大，直到我们要面对克拉肯。至于那个利维坦，推荐速度竟然是3.5亿，我得猴年马月才能赶上啊！新手可前往池子中训练增加速度。你们看这儿，据说在里面训练每秒能增加1点速度。菜鸟借过一下，我要开始训练提升速度了。兄弟们，祖母竟然骑在螃蟹上游泳，在这里我每秒又多加了1点速度，很快就可以挑战下一个海怪了。等等，你是怎么骑在螃蟹上的？我啥都没有啊。简单啊，我在比赛里跑赢了螃蟹，就得到了这个宠物。哦，不严谨，应该是海怪玛利亚。那等一下我也想提升速度，让一让，这池子能挤下2个人。走开，挤不下。作为菜鸟就应该有觉悟，去一边去。我可不管你，我只要待在这个池子里，就能获得更多游泳速度。你简直就是个无赖！既然你是个高手，就应该去那个推荐500速度的池子里。行吧，算你运气好，我刚好达到500速度了。我们走螃蟹。开什么玩笑，这么快？好吧，这里我已经攒了30多的速度了。等一下，伙计，我在这里纯粹是浪费时间。祖母，你个笨蛋，在这个漏洞百出的服务器里，是不是哪个池子都能随便进啊？我要直接进这个酸液池，每秒能加500点速度。你小子简直就在这里痴心妄想！怎么回事？怎么给我加的是0点？发生什么了？笨蛋，你看到这条赛道的推荐速度是多少了吗？1000万，推荐速度1000万，但推荐又不代表我必须得达到。那你有多少？30，但这赛道能进啊？你看能进？这是裤裆拉到了姥姥家，就你这速度，连我这螃蟹都比不过。在这个游戏里直接走人算了，我累了。既然你这么厉害，把利维坦留给我骑，反正我才是海王。海王？我信你个鬼！算了吧，管他什么水池不水池的，我要去挑战那只水母。推荐速度是30，刚好我有30，开战吧！你有10秒钟时间超越海怪，动作要快。各选手就位比赛开始。我直接把这水母按在地上摩擦，它被我甩在108000里外。开什么玩笑？这怪物在我面前毫无还手之力，还说什么推荐速度30，我现在都75了。玩家挑战成功，成功俘获坐骑水母并奖励100颗绿宝石。咱现在是冲浪踩水母了的人了。水母属性是能让你在同浴缸里游泳的速度增加10%。同浴缸就是这个，让我们来尝尝咸淡。兄弟们，在这破浴缸里游泳，我能获得10倍收益，而且这似乎也是唯一一个我能游的池子了。既然那个推荐系统坏了，那我就泡在这破缸里，我才不管呢！看我现在能获得1.1的游泳速度。天哪，看到这带小数点的数字没？真是废柴！我要在这里待上很长一段时间。搞定！等等，你骑的那是个什么鬼东西？长相有点太奇怪了。谁知道呢？是个长相奇怪的甲壳类动物，它根本不会游泳，不过还挺可爱的，对吧？想跟我赛一场吗？看来菜鸟不服气，还想跟小爷我比试比试，谁输了谁给绿宝石。我要在这儿向你发起竞速挑战，看好了。祖母向你发起了赛跑挑战。接受了，准备好，祖母。小穷鬼希望你至少能稍微摸到点我的脚后跟。再见，小伙子。他怎么能跑这么快？开玩笑的吧，老兄。记住10秒后我们就会回到大厅，还剩5秒。可恶，我根本赢不了他，气死我了。结果显而易见，我输了。恭喜你输了，承认别人比你强吧。既然咱们打赌了，你打算怎么把绿宝石转给我？给你绿宝石之前，我问问你，我能赢过这只螃蟹吗？如果我有99速度，他有100，看情况。如果你有什么怪物小宠物的话，我觉得能行。什么叫怪物小宠物？你在说什么？来这儿，有你的头像过来。这里是我的皮肤对吧？塑料宇航员、蓝色铅笔宇航员、铁宇航员，什么破玩意儿？总之还有金的、钻石的，以及绿宝石的国王的，应有尽有。好吧，到这都好懂。然后呢？每个宠物都有不同的功能。才25颗绿宝石，这么便宜，看来我要起飞了。等等，怎么是奇克？开玩笑吧，废柴一个。该宠物属性是如果距离是10的倍数，增加10%的金钱。可等等，怎么下一次购买要250块？哥们，这意思是你每次买宠物价格就会翻10倍。不过既然你抽到了这个，可能很难再抽到同样的了，懂吗？懂了，祖母。对了，关于我们的比赛，还有件重要的事没办呢。你欠我钱对吧？对，毕竟我输了嘛。快给我点钱，你还差90块就能买下一个宠物了。天哪，你跟我扯什么呢？输的人是你小子，你应该给我钱。好吧，愿赌服输，下次我一定超过你。钱到账了，感谢服务器。既然如此，我要回去跑步了，拜拜。好了，看看我能不能赢这只螃蟹。3、2、1，走起！兄弟们，厉害了，我赢了。看吧，99速度还是能够赢这个100速度的坐骑的。推荐数值还是太保守了，赢了打败螃蟹。如果你侧着身子待在浴缸里，速度会增加。还有这等好事，这我以前还真不知道。也就是说，我能获得双倍收益。我来试试这玩意儿。我侧过身了，大家看，我获得了额外的2点游泳速度。让我测试一下，如果我正对着，就只能拿1点。那我不正对着了，我要侧着身拿双倍。太棒了！我要一直待在这里刷速度，这就好办了。眨眼间就500速度了。你这笨驴，打算在里面待多久？待到我能进入下一个池子为止，因为我已经有500了。等一下，你干嘛骑着一只乌龟？乌龟？这可是整片海域最危险的鱼类之一。祖母，它连眼睛都没有。不，它有眼睛，是因为它太危险了，所以不需要眼睛。它只有一个小灯笼，凭着某种感应能力追踪目标。我都不懂你在说啥。也是，我也不懂。但你想跟我来一场赌绿宝石的赛跑吗？
你就是想跟我赌赛跑对吧？我才不想这么玩的，懂吗？我是个爱好和平的人，我要在这里训练，因为我想打败那只螃蟹。刚才那个甲壳类动物简直是个笑话，只有笨蛋才会用。走开，让一下，我要在这里侧着身子游，每秒刷10点速度，太美了，兄弟们，每秒多10点速度，我要起飞了。不过如果我一直待在这里，我也不能永远升级。我刚才注意到祖母抽到的这只怪物，推荐速度是3600，但它只有3000，也就是说，它绝对是带了某个给它加成的宠物，所以我需要更多的钱来买更多的宠物。那我稍微跑一跑，看看自己现在的速度也没啥损失。比赛开始了，天哪，兄弟们，我现在超级快。虽然这场没跟什么怪物比赛，但我光是随便跑跑就比各种海怪都要快了。说起来，这条赛道的极限在哪里？因为在比赛里我跑10秒就得停下，在这种开放地图里，我大概能跑到无穷远吧。让开，小子，看小爷我的速度，像坐火箭一样超过你。忍一忍，我已经有430块钱了，我要回去买个宠物，搞定花费250块钱，抽到一个能让我站立时获得加成的宠物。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还能站着骑海怪？但我看到一个破旧铅笔皮肤的宠物，真想要那些厉害的宠物，价格已经涨到2500了。等一下，这个漏洞在水池里还有效吗？我来测试一下，兄弟们，我要侧着身子站着。天哪，我获得了超多速度，真是绝了！这玩意儿太好用了，我只要在这里侧身站着，舒舒服服，我在这儿能刷爆。好了，我已经有2个宠物了，现在可以去挑战2个新海怪了。先挑战这个甲壳类动物，开始了。这可怜的甲壳怪在我的速度之下显得非常的慢，我甚至可以倒着跑赢你。看好了，赢了！恭喜你获得一只蓝龙虾，属性是每跑100个距离给50块钱。这个用来刷钱不错啊，我先留着它。我接着要先去挑战那只海马。3、2、1，走起！兄弟们，海马好快啊！前期竟然比我领先，让我尝试一下能不能超过它。超过去，漂亮！每跑100距离给钱，所以我要赚大钱了。看500块钱入账。天哪，兄弟们，我需要2500块。不过至少现在我有个新宠物了。祖母来一局1对1单挑，你在哪？谁在喊我？各种对决挑战我都接了。他带的还是那个破宠物，只是稍微卡在我前面一点点。不过我赢定了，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不许抢跑啊！我已经赢了可怜的家伙。呵呵。让你几秒钟，你又能如何？因为这场比赛我必赢。怎么可能？他一下子就超过了我！老天，开玩笑吧，我输了！你怎么跑这么快？你开挂了吧？你速度只有2000，而我有1万，这说明不了什么，1万也没多少啊！笨蛋，我比你快5倍，而且我这个宠物是专门用来战斗的。等等，什么叫专门用来战斗？解释清楚！你点一下它那个小按钮，在1对1挑战中速度翻5倍，那就等于你有5万的速度，难怪你跑那么快。既然如此，我还是去浴缸训练去了。去浴缸吧，反正你也没事做。我需要跑步赚钱，不需要别的宠物。这里有个上锁的增益状态，需要5个宠物才能解锁，我只有2，让我换一下我现在用的宠物。兄弟们，我可以随意选择，我可以骑水母，可以骑海马，但我决定选这只龙虾，因为我现在急需绿花花的绿宝石，它能在我每跑100步时给我50块钱。天呐，兄弟们，这些怪物也太快了，我暂时不跟他们比赛了，我要专心用我的龙虾赚钱。正跑着呢，发现这里有几个像笨驴一样的家伙，真有趣，厉害了！嗨，穷鬼！啥？这笨驴说话怎么奇里怪气的？让我继续游泳。距离超过1000是金钱翻3倍。太好了，今天我就要跑到1001，必须跑过1000，对吧？但是还得停在10的倍数上，兄弟们，这样才能吃到宠物的奖励。那我就在100的时候停下，冷静停，我要回去。天哪，我赚了7000多块钱，太棒了，兄弟们，我又能买下一个宠物了。不会吧？要是再来个铅笔或者塑料的，或者这种铁皮的，我会伤心死的。给我来个银河皮肤的吧。我抽到了看娜，一个黄金宠物。当距离大于1000米时，金钱增加100%。太好了，我的钱又要翻倍了。等等，我以为宠物会涨到2万5，结果现在才5000，我还能再买一个。搞定红石皮肤的不是很稀有。将背包里所有的钱转换成速度。啥？这什么意思？我不想把钱全变成速度啊！我刚刚有7000块钱，所以如果我早点带上这个宠物跑，我就能获得7000的速度，就能达到9000了。我承认我刚才只跑了1000米，我要再跑一次。我不管了，我甚至都不需要跑多远，只要跑过1000米，达到宠物要求的条件就行。1000，我再多跑100米，确保能大赚一笔。搞定，完美！出现了一个事件。挑战成功，奖励更多速度，而不是绿宝石。目前我有7700块钱，我想用宠物的技能把钱全换成速度，开始转换。你瞧，我变快了超级多，我现在轻轻松松就能挑战祖母的坐骑。我要挑战他就在那儿。以目前的速度，我们要打败他轻轻松松。拜拜了您嘞！结果显而易见，轻而易举的胜利。天哪，赢他也太容易了。他在1对1挑战里能给我5倍速度，这家伙用来 PVP 无敌了。可以啊，竟然能弄到跟我一样的坐骑，其实也没那么强吧，我很快就能追上你。你才9000速度对吧？而我都上万了。听我说，我要回我的浴缸去，那里每秒能给我25点。要么像个笨蛋一样停在浴缸里，要么我就去跑步了，好吗？不送了，去赚钱买宠物吧，笨蛋。我会的，我要去赚钱，赚买速度的钱。真是个笨驴，我要马上超过他，这次我要跑得更远。走起，我觉得差不多了，2300完美刚好，跑了双倍的距离，看看我能赚多少钱，或者说能拿到多少速度。天哪，兄弟们，我有24000点速度了，我已经可以挑战这只骨头剑鱼了，我要挑战它。3、2、1，走起！我的老天爷啊，兄弟们，我比他快太多了，他根本毫无胜算，直接飞到地平线去了。那个碍事的小宇航员也
会是同样的下场，轻松胜利搞定。我根本不想知道这只怪物的技能是啥，我现在满脑子都是钱。小子，祖母你现在很穷啊？穷是吧？看看我的宠物，我根本不把你放在眼里。你是不是因为我超过你了，心里很不爽啊？你竟然还在用那个宠物，我都已经骑上骨头见鱼了。想跟我赛跑是吧？不，因为我知道你那只宠物有优势。那你就换上它啊。行吧，你可能确实能赢，但我们的差距其实很小，你懂吗？你有3万5，我有2.4万，很小的。别忘了，在这里你能获得更多速度，我也是。既然如此，请吧，3、2、1，给我出发！记住，只有10秒。现在你可不能让着我，白白的您累。如果有需要，我可以倒着跑给你看哦。依旧是这么弱啊，小蓝皮，你还差得远呢。他怎么跑到我前面去了？你怎么作弊的？你不可能跑这么快的。你确定？我可有3.5万的速度，而且如果你想知道原因，等会儿可以看看国王宠物的效果是啥。菜鸟不跟你墨迹了，我要去终点线了。终点线还有这种东西？等一下我也去。可恶，我输了，但我跑得挺远的。国王宠物什么国王宠物？在哪？我怎么看？带冠状物的海洋怪物速度变成3倍。什么是冠状物？冠状物就是这个。过来，看到这只鳐鱼了吗？看到了。看到它上面那个小东西了吗？上面那层膜一样的东西就是冠状物，蚊子就没有。看到蚊子没有了吧？大蚊子没有，鲸鱼也没有，这个也没有，也是骨头做的。克拉肯没有，因为它是光秃秃的。当然利维坦也有。小伙子，看冠状物看到了吧？懂了，我也想要个带冠状物的宠物祖母。不是带水晶，是冠状物。随便了，差不多。笨驴，我要去转速度了，我要去浴缸。等一下，我都没注意到，在这场比赛里我又拿到了14000的速度，说不定都赶上祖母的速度了。在池子里抛着对我来说已经不划算了。既然如此，兄弟们，我需要买新宠物对吧？我要换回我那些能赚钱的宠物。搞定，这样我只需要凑齐区1万块钱。我觉得跑到3000的距离我就能赢。3000格距离，为了凑个整数就3100格吧。完美停下，我赚了18000块，这个我再买一个宠物了。可千万别来这种铁皮的了，必须来个好点的，看看能不能出个银河的。求求了，给我点好运吧！1颗钻石。给蓝色的海洋怪物增加100%的游泳速度。等等，哪些是蓝色的？下面这个就是蓝色的，兄弟们，我必须弄到蓝色的海怪。这个骨头材质的已经不行了，我有5万的速度，但兄弟们，既然在这个1对1挑战里，我的宠物能给5倍速度，我就能一直挑战下去，从鳐鱼甚至一路挑战到这只蚊子。我跑得超快，先试着打败鳐鱼，开始了。我的老天，这鳐鱼也太慢了吧！我连蚊子都能超过去，小子，简直疯了！我快得离谱。这宠物到底是干嘛用的？获得宠物时有300%的幸运加成。天哪！我现在才发现，我先把宠物拿到手了。现在让我来挑战蚊子。那只蚊子上次被我虐了，这次还会被虐。走起！可现实很快给了我一个响亮的大嘴巴子。我装备错宠物了，兄弟们！老天，这个宠物不是用来战斗的，是用来增加运气的。蚊子把我给虐了。笨驴被蚊子虐了吧？看到没，穷光蛋，你还带着那个只有5万速度的破宠物呢？还在带呢，小子！我要先把这里的挑战都赢一遍，懂吗？这叫策略。所有的海怪你都已经有了，但你还在用那个废柴。我没有所有的。实际上我还差克拉肯海蛇，还有这个骨头的。哦，还有这个。反观你啥都缺。我明白了，你连这个都没有。别小瞧我，我有很多，还差利维坦了而已。不管怎么说，它能给我带来抽宠物的运气，对吧，哥们？咱们这么着吧，我把这玩意儿从背包里拿下来，换回刚才那个 PVP 鱼。你要挑战我对吧？没兴趣。等一下，咱们现在速度一样对吧？你有国王宠物，我本来可以告诉你的。我对挑战你没兴趣。再见。速度快多了，这可是3倍速度，我需要更多的宠物，尤其是需要一个功能特别好的宠物。有了我新抓到的这只海怪，我敢肯定我能行。看哪，兄弟们，我马上要到5000了，搞定！我有35000块钱了，换上正确的能增加宠物运气的海怪，就是这个。让我看看这玩意儿，25000买一只，在海里每秒增加10%速度。祖母，咋啦，小蓝皮？我手头攒了点闲钱，我想跟你赌一把，赌绿宝石是吧？看我怎么赢你的钱！看在上帝的份上，3、2、1，拜拜，祖母，我们走。你是个快乐的家伙，但结果显而易见，你肯定还会输。拜拜，祖母，我要跑到地图尽头。这不可能，你速度怎么比我快这么多？天哪，我的速度越来越快了，简直疯了！我的速度一直在狂飙，越来越快，我甚至还超过了一只正在赛跑的怪物。在终点线见哦，祖母！你小子肯定作弊了，靠这个我能赚大钱，更好的是我会获得超多速度。我要把这个宠物装备上，替换掉下面那个废柴。我到了，漂亮！天哪，我都没看清自己怎么跑的，但我成功跑到了终点，我跑通了整个地图，我都不知道这居然是可以做到的。因为获取胜利，我现在有200万速度了。把我的速度还给我，小子！我什么都不还，你知道吗？我的速度比以前快一点了。我觉得我现在可以挑战骷髅海怪、克拉肯或者利维坦了。不，你在开玩笑吧？证明给我看！你要是能打赢这3个，我就退出游戏，把整个地图都让给你一个人。好吧，那我们从第一个开始。怪物已经就位，3、2、1，开始出发。好好学着点，这怪物挺快的，非常快，我感觉我都追不上它了。但我知道我的速度会不断增加，它在涨了，我在靠近它了，兄弟们！只要我的速度再提上去，我正在超越它。走起，快追上了！非常接近，非常接近，超过了，漂亮！拜拜了，海怪！这宠物真是厉害，差点败北。那只才4000万速度，你只赢了那只笨蛋，因为它是最弱的。你想见识一下200级的克拉肯吗？等一下，我想看看骑在它上面是什么感觉。借过一下。天哪，挑战中每秒额外增加1%的速度。哇塞，它还能叠加，它那不划算。
不会的，但这可是每秒增加1%啊！但 PVP 鱼能直接给你5倍速度，但这是每秒增加1%，那个直接给5倍，知道吗？我要换回这个绿色的宠物祖母。我刚刚弄到了一只价值2000万的海怪，天哪！不管在什么情况下，它都能给你5倍的速度。这只怪物就是这么强，它就是为了暴力碾压而生的。这样吧，把你的国王宠物借我用用。借你干嘛？不过算了，小爷我心情好，借你了。但问题是，它上面印着祖母的脸。我不在乎那个，只在乎它的功能。谢了祖母，现在我有了成上加成的效果，钱我之后付行吧。我要在对抗克拉肯的战斗中狂赚100万。别担心，让一让。这海怪怎么这么巨大无比？我的天，这到底是什么怪物？来看看你能不能赢，克拉肯先生。3、2、1，走起！哎呀，伙计，克拉肯一开始就冲在了最前面，兄弟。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我获得了速度加成，我能追上他吗？我必须得快点。老兄冷静，我的速度正在大幅提升，提升的非常快。我觉得我能在最后关头抓住他，肯定会非常惊险。跑，兄弟们，我都看不清地图了，卡住了，我不知道我有没有超过克拉肯。克拉肯在哪？我的天哪，我在水底！冲！我跑到终点了。克拉肯呢？哎，你太慢了，克拉肯！胜利！祖母，看看我骑着克拉肯多威风！按约定拿去你的100万，只要你不伤心就好。谢谢。现在是这么个情况，大家很少谈论战胜利维坦的事，所以今天我得提前警告你，利维坦可是每秒都在增加速度的啊！像我一样？什么叫像你一样？我的银河宠物也每秒加速度啊！你竟然有银河宠物？你这个骗子！你才发现啊！你真笨！你给我回来！我要锤死你！你是个骗子！怪不得我刚才赢不了你。没错，你终于明白了，但为时已晚。既然这样，那你赢利维坦可就容易了。不，并不容易。算你有自知之明，我相信利维坦肯定能赢你。行吧，我把克拉肯换下来，因为克拉肯只能增加抽宠物的运气。我换上这个，然后我们去挑战利维坦。利维坦，你在哪？这是我最后一场战斗了，希望你准备好了。天哪，邪恶的利维坦真是凶猛！准备好了吗？3、2、1，走你！想赢他根本不可能啊！我怎么赢得了？他直接飞出去了，兄弟们，他是闪电侠吗？这怎么玩？虽然我越来越快，但我不知道能不能追上他。天哪，他太快了，疯了吧！等等，我追上来了！拜拜，利维坦！可这家伙追得很紧，显然他还想较量一下，同时他也在获得速度。这场战斗太史诗了，我们已经跑了一半了，兄弟，5000格距离了，我必须超过利维坦，但我只能勉强跟上他。我在加速的同时，他也在加速。拜拜了，利维坦不送，我超过他了，只要地图不卡住就行。糟糕，跑到水底下了。没关系，我要冲线了！战胜了利维坦，胜利！看看这是什么好东西？怎么了，祖母？听着，我觉得你把这游戏给玩坏了。你之前还说我作弊，我看作弊的是你吧？你说了你会退出游戏的。行吧，说到做到，拜拜。